产妇交给接生婆一瓶毒药，吩咐她如果生出来的是男孩，就马上将他毒死。随着一声啼哭，婴儿呱呱落地。蒂姆生的是个女孩，但这让他更加担忧了。于是叫老相好带来一只大麻袋，拜托他帮女儿逃离这里，因为这里是城里有名的怡红院，老鸨只接受女孩为他挣钱。蒂姆不希望女儿步自己后尘，谁知道在出去的路上，那只麻袋实在太过耀眼，引起了老鸨的注意。他马上示意护院关门，准备打狗。毫无疑问，孩子被发现了。蒂姆只能着急地说：“男人老婆不能生。”自己以200块的价格把孩子卖给了他。老鸨一听，二话不说，从暗格拿出一叠钱扔给老男人。老鸨当众宣布，孩子从现在开始归他所有。蒂姆非常伤心，唯有去庙宇找女神发泄，质问他为什么那么狠心把女儿带走。不料老鸨也来了，他教训蒂姆在这1111有什么用，这个片区他才是神。蒂姆赶紧跪下来求老鸨归还女儿，他可以去外面兼职打工来偿还孩子的费用。没想到老鸨竟然同意了，但是他有个条件。आज से लेकर अगले 20 साल तक हर साल 1 लाख रुपए देना होगा 5% ब्याज के साथ。这简直就是狮子大开口，为了女儿，蒂姆不得不答应了下来。不过他也有一个条件 अगले 20 साल तक मेरी बेटी को मेरा सच न पता चले। मैं कौन हूँ, हम सब कौन है。老鸨看在那笔钱份上，在女神面前答应帮蒂姆做一台大戏，但在20年之后，老鸨必定会让这个孩子看到所有真相。当蒂姆正感谢女神为自己找回孩子时，一朵莲花落在孩子的身上，于是蒂姆给她取了一个好听的名字莲花，寓意女儿出于淤泥而不染。一眨眼8年过去，莲花长成一个可爱的小丫头，在她眼里，老鸨是院子里所有人的包租婆。妈妈的职业是护士，因为每天晚上蒂姆都会把她锁在房间，所以莲花一直不知道她是站街女。有天莲花在外面闯祸了，蒂姆非常生气，气得把她的头发给剪了。莲花伤心的去找老鸨寻求安慰，老鸨倒是很疼这棵摇钱树，哄莲花说吃冰激凌可以有助头发生长。莲花不是贪心，她只是天真的以为吃3个冰激凌头发就会以3倍的速度生长。看着开心的莲花，老鸨正憧憬着美好的未来。再过12年，他就要让莲花成为这里的头牌，但12年还很长。莲花现在懵懵懂懂，她并没有怪蒂姆剪了她的头发。当看见妈妈手上的小伤，莲花开始责怪起来，说她一个护士竟然犯这样的错误。没想到莲花小小年纪，洞察力如此惊人。然而莲花回家发现药已经用完。就在这时，屋子里来了几个游客拍照，莲花径直过去问人家拿药给妈妈涂伤口，没想到还真讨到了。对于这个乖巧孝顺的女孩，游客觉得很好奇。What is your name, girl? কি বলছে? बेटा आपका नाम क्या है? আমি নীরজা। What is your name, girl? 这句英文可把妈妈给惊呆了。接着游客问她读几年级，莲花顿时愣住，因为她根本就没有上学。这时游客让翻译给蒂姆传了几句话。莲花不是一个普通的女孩，她勇敢聪明，只听一遍英文她就会说了，应该好好培养。就为了游客这番话，蒂姆决定给女儿找学校。校长听闻她那么聪明，就决定考她，是谁早上来晚上走，来的时候一片光明，走的时候周围都变得黑暗。答案很明显是太阳，但莲花回答的却是妈妈。वो शाम को चली जाती है तो नीरजा उदास हो जाती है और ऐसा लगता है कि सब जगह अंधेरा हो गया है। जब वो सुबह आती है तो नीरजा ऐसी खुश हो जाती है और ऐसा लगता है कि चारों तरफ रोशनी हो गई है। 这个答案让校长很是满意，他决定让莲花在这个学校就读。然而就在填写入学表格时，校长听到蒂姆给出的地址是那个妓院，他却反悔了。然而他并不甘心，特地在学校门口堵校长。आप मुझे अभी यहाँ पढ़ने नहीं दे रहे, पर मैंने जो दुर्गा माँ से किताबें मांगी और फिर से आऊंगी और तभी आप कहोगे मुझे कि शाबाश नीरजा, तुम्हें ये स्कूल में पढ़ना चाहिए। 小妮子的坚持为自己赢得了在这入学的机会。上学之后，莲花学习非常用功，简直到了忘我的境界。无论身处何地，她都想着学习。然而当她一如往常去上学的时候，却被堵在了门口，因为今天有个亲子活动，必须有父亲陪同才能进去。मैं कैसे लाऊं मेरे पापा को? मेरे पास तो पापा ही नहीं है। ऐसे कैसे पापा नहीं है तुम्हारे? मेरे ही नहीं, बाड़ी में सबके पास ही पापा नहीं है। 莲花认为就是这样，和自己一起长大的孩子都没有父亲。这时校长出来想按住莲花，但他童言无忌，很快说出自己来自怡红院。家长们一听，顿时炸开了锅，纷纷指责校长怎么可以让妓院的孩子在这上学，那个地方那么肮脏。可怜的莲花被那帮自视清高的大人赶出了学校，他一路哭一路跑回家，见到妈妈的第一句话就是问爸爸在哪，为什么没有爸爸就不能上学？这个问题其实很简单，却把蒂姆难住了。莲花说不会再去上学，因为那些学生家长都说妈妈不是好人，如果自己不上学，就没有人说妈妈的坏话。蒂姆一时间竟无言以对。就在第2天，院子里来了个游客，想要在这画画，老鸨当然要收费，而那个游客也答应了，但翻译却要使坏。जब मुझे कुछ नहीं चाहिए वाला
तो इनको भी क्यों पैसे कमाने दूं? मना कर रहे हैं, कह रहे हैं कि पैसों का तो हो ही नहीं पाएगा।莲花的知识终于派上了用场。他跟老鸨说，游客明明已经答应付钱，是翻译在捣鬼。老鸨一听，马上将他赶了出去。而莲花很快就从游客那里拿到了报酬，这让老鸨开心的不得了，对着蒂姆夸莲花真是太棒，还奖励了他几张票子。然而老鸨心里又有了打算。एक बार पढ़ लिखकर पटर पटर अंग्रेजी सीख ले नीरजा, उसके बाद इसे विदेश भेजूंगी डॉलर में कमाने के लिए। 蒂姆想着女儿不肯上学，拿着劳保赏的钱去给她买点书，让她在家看也好。殊不知回去发现大院热闹非凡，仔细一看，竟然是莲花在跳舞。这是他最不愿看见的，因为女儿越优秀，劳保就越对她虎视眈眈。蒂姆忍不住就要出手教训女儿，却被劳保一把抓住了。चेहरे पे नहीं प्रॉब्लम, ये चेहरा मेरी अमानत है。他警告蒂姆，莲花将会是怡红院的未来头牌，千万不能动他这张脸。这正是蒂姆最担忧的事。他看着地上的炭灰，既然女儿这张脸那么宝贵，只有毁了她才能让老鸨不再惦记。就在蒂姆拿着石灰想去毁了女儿时，被好朋友劝住了。毁了容又怎样，照样可以卖钱，因为从来就没有人能逃出老鸨的魔爪。然而就在3天后，蒂姆午睡醒来，却发现莲花不见了。他出去四处查找无果之后，回去问老鸨有没有见过莲花，不料老鸨正在哼着小曲不亦乐乎。蒂姆觉得事有蹊跷，求老鸨告知女儿的下落。बेच दी मैंने तेरी नीरजा, बिक गई तेरी नीरजा। 蒂姆一听崩溃了，大骂老鸨不守信用。他怒气冲冲找来一把大砍刀，直接架在老鸨的脖子上。为了女儿，蒂姆算是豁出去了，他一定要知道女儿的下落。此时老鸨却非常镇定，他不相信蒂姆有这个胆量。然而老鸨低估了一个妈妈的决心，蒂姆异常的激动，还错手把他给伤了。मेरी नीरजा सोनागाची के बाजार का हिस्सा नहीं बनेगी, कभी नहीं बनेगी। 老鸨摸了摸头上的血，淡定地说：“他早就看穿蒂姆的心思，就算莲花到了20岁，你也不会乖乖地将她交出来。”就在这时，莲花居然从外面跑了回来。原来老鸨只不过在糊弄蒂姆，他派莲花到外面给大户人家跳舞赚钱去了。不过钱非但没赚到，反而被赶了出来。皆因他们都来自怡红院。莲花非常不解，为什么外面的人那么排斥这里。वो नहीं बताएगी नीरजा, क्योंकि तेरी माँ चाहती ही नहीं कि तू सोनागाची का हिस्सा बने। लेकिन आज जो मैं करूंगी, उससे तू हमेशा हमेशा के लिए इस सोनागाची का हिस्सा बन जाएगी। ए शब्बो रानी जी, बुला बिस्वा को। 蒂姆一听顿时慌了，赶紧跪下求老鸨不要叫这个人，因为斯瓦是专门为怡红院打标记的。可怜的莲花，8岁就被烙上了怡红院的印记，而这个印记将会跟随他一辈子。老鸨将腾晕过去的莲花关进了小黑屋，他现在就要让莲花适应这里的黑暗，但老鸨可以让他完成学业，并不会把蒂姆的职业真相告诉莲花，因为这个秘密可以牵制母女俩。现在的莲花只能通过门缝看见妈妈。莲花叫妈妈不要哭，安慰她说背上的伤口已经不痛了，并答应妈妈不会放弃学业。往后的日子，莲花在怡红院学习各种才艺之余，也不忘自学文化知识。一颗生长在淤泥里的种子，很快绽放成花朵。然而12年已经过去，莲花能扭转这个命运吗？莲花曾经尝试多次逃走，但都被老鸨抓了回来。看来她还是躲不掉这个悲惨的命运。就在莲花要被那些臭男人带走时，2个玻璃瓶隆重登场，紧跟着的是一个力大无穷的男人。男人上台将莲花紧紧护在身后，他目光如炬，沉着冷静。面对那些臭男人的围攻，一招一式毫不含糊，真正做到了哪个上来哪个跌。他发疯似的警告台下，不许任何人动莲花一根汗毛，不然就会死得很惨。随后他拉着莲花大步离开，没有一个人敢阻拦。来到大街，男人贴心地帮莲花摘掉那些廉价首饰，再擦干净俗气的胭脂水粉，因为这几样东西根本就配不上他的清新脱俗。就在这时，另外一个男人出现了。बल्कि जिंदगी भर तुम दोनों कभी अलग नहीं होगा। जानते हो क्यों? क्योंकि तुम दोनों की शादी होने वाली है。然而莲花只见过这个男人一面，甚至连他的名字都不知道。而这位武林高手却是一个卡普格拉综合征患者，简单点来说就是个神经病。莲花和他相撞在一个暴风雨的夜晚，他们双双摔在了地球上。Sorry, मैंने आपको देखा नहीं。莲花想他一定是认错人了，没想到那人却一把抱住了他。男人满眼都是莲花，碎碎念着叫他不要离开。莲花看出有点不对劲，只能边安慰男人边把他拉到旁边避雨。这时男人的父亲出现了，莲花认得他是全城的首富。富商说太不好意思，儿子出了点状况，说完就赶紧拉着他走了。
चल आज 他的名字叫比尔，曾经是一个极为优秀的男人，琴棋书画18般武艺样样精通，还接管着家族的生意。可是，在即将结婚之际，一场意外导致比尔失去了未婚妻杜莎，他无法从这个创伤中走出去，经常容易暴怒和做出一些让人无法理解的举动。能让比尔好起来的办法有2个，第一是去精神病院治疗，第二就是把杜莎的替身莲花带到比尔的身边。然而富商查到莲花的身世，第2个方案是万万不可行。直到有一天，比尔发疯似的追着大哥来打，在拉扯中无意推到了侄子。大哥大嫂为了保护儿子的安全，决定搬出这个家。其实他们这样做是为了逼比尔住进精神病院，然后好接管家族的生意。三弟劝父亲去把莲花找回来，因为他不愿意看到哥哥待在那种地方。可莲花的出身会引来闲言闲语，父亲唯有将比尔送往精神病院。也许冥冥中早有注定，在途中遇到堵车，司机绕路经过怡红院时，碰到了正在到处借钱救女儿的蒂姆。当得知莲花有难，他也改变了主意。富商给蒂姆一个提议， हम उनकी एक नकली शादी करेंगे, लेकिन यकीन मानिए मेरे घर में आपकी बेटी का मान सम्मान इज्जत 蒂姆答应了，因为这个结果总比老鸨把女儿卖给那些臭男人好。蒂姆将老鸨带出来和富商会面，以最高的价钱帮莲花赎了身。而此时比尔也把莲花救出了怡红院，然而他却开心不起来，因为这贵人是个神经病。不过他也起码算是一个暖心的神经病。 比尔在回去的路上心情无比愉悦，一路吹着18摸小曲。然而到了家，其他人都是很开心的，哥嫂脸色却非常难看，因为弟弟永远都是绊脚石。大哥再次以儿子被比尔推倒为由，说他依然是一个威胁，就应该待在精神病院。然而接下来的画面让两口子无言以对。तुम अपने कबीर काकू से डरते हो क्या? नहीं काकू, आप तो मेरे बेस्ट फ्रेंड हो। 当富商说出莲花要嫁进门的时候，老母亲却有意见了。那么大一件事也不商量商量。富商表示为了比尔，这也是迫不得已做的决定。不过他并没有把莲花的身世说出来。वो लड़की अनाथ है। अनाथ？这简直就是金门配竹门，怎么可以让一个孤儿嫁进来？不过想到比尔的病，老母亲也只能妥协。但她要见见孤儿院长，了解一下这位孤儿的性格和为人。为了做戏做全套，富商只能去找莲花母女，并让蒂姆来扮演孤儿院长这个角色。莲花一听非常激动，妈妈明明还在世，怎么自己就成了孤儿？但蒂姆是一个明白人，知道富商的难言之隐，他唯一的心愿就是让女儿脱离怡红院，得到别人的尊重。而富商就是能做到这一点的人。蒂姆要求莲花以后嫁过去，千万不要说出自己的身世。就在他们准备出发时，一个人挡在了车头，此人正是老鸨。奇怪的是，他脸上并没有化妆，原来是老鸨偷听到了富商和蒂姆的谈话。他这次毛遂自荐来了。老实说，由老鸨扮演孤儿院长比蒂姆好多了，毕竟他妥妥的一个老江湖，而且老鸨还做了功课，他也因此得到了富商的同意。当老鸨来到富商家，看见那么大一间屋子，他就知道这次他又发了，因为老鸨这次帮忙的目的肯定是为了钱。然而刚刚坐下来就出了状况，大哥问孤儿院叫什么名字，老鸨猛地愣了一下，如果不是做过的功课，这第一道关卡就要穿包。शबनम देवी कन्या कल्याण अनाथ आश्रम। ये कैसा नाम है? वो हम ना बहुत बड़ी जगह चाहते थे अनाथ आश्रम के लिए, जगह बड़ी नहीं मिली तो सोचा नाम ही बड़ा रखते। 老鸨不愧是老江湖，一张嘴能说会道。接着轮到家族坐管老母亲出场，期间虽然出现状况，但都被老鸨一一化解。他从老鸨口中了解到的莲花是一个非常乖巧的女孩，这点倒是真的。见孤儿院长这关算是过了。然而就在老鸨走后，家里却发现比尔不见了。原来是嫂子假装给他挑新衣服，但比尔又不知道选哪一套好，嫂子就游说他不如让杜莎帮你挑。他的目的就是要先见到莲花搞破坏。比尔还真信了，傻傻的带着嫂子去找莲花。目的地当然不是孤儿院，而是那片烟花之地。比尔来到怡红院的街区，到处打探莲花的下落。भाई साहब, त्रिशा कहाँ रहती है? नजर घुमाइए, यहाँ हर जगह त्रिशा ही त्रिशा है, जितनी चाहिए उतनी है। त्रिशा सब मेरी है, त्रिशा सब एक है, समझा? 醉汉的言语彻底激怒了比尔，他俩开始发生冲突，但也惊动了莲花。他赶紧下去护着比尔，让那个醉汉有多远滚多远，不然别怪本宝宝不客气。那些人被赶走了，可是比尔反而埋怨莲花起来。तुम लड़ाई में बीच में क्यों कूदी? तुम्हें चोट लग जाती तो? अरे वो सब हमारे साथ लड़ने आ गए थे तो मैं परेशान हो गई थी।
इतनी फिक्र है मेरी जब मेरे लिए लड़ने चली आई तुम 莲花听见，一时间不知道怎么回应。忽然他的脚崴了一下，比尔赶紧给莲花安排了一个雅座，然后脱掉鞋子给她按摩。比尔一边按一边观察着莲花，生怕用力过大把她弄疼了。莲花看着面前这位8号技师，是如此的帅气，如此的细心，要是真的喜欢自己该多好。可惜人家只当他是杜莎。比尔看着莲花的眼神，也是那么的真诚，那么的享受。屏幕前的你，如果能遇见一个满眼都是你的人，记住要好好珍惜。经过1个半钟的按摩之后，比尔让莲花帮忙挑选结婚礼服，因为他喜欢的自己也喜欢。完后，莲花打电话叫富商来接比尔回去。比尔见到父亲的第一句话就是问现在可不可以带莲花回家，答案当然是否定的，因为他们马上就要结婚，必须按风俗习惯来。比尔听见这个乖乖的答应，走的时候他开心的像个孩子。到了这个时候，各位看官是不是觉得我把嫂子给忘了？其实，在比尔和醉汉冲突的时候，嫂子就发现了。不过当时他把一个巡逻差婆给撞了，而且还出言不逊，直接被差婆抓到了派出所。但他依然不改一向嚣张跋扈的性格，说自己是城里的名门望族，并给出家里的电话号码来证明。当富商得知儿媳在派出所，而且还是和比尔去了怡红院，他赶紧告诉家里人儿子找到了，然后出去善后。富商去派出所把儿媳捞了出来，说他明知道比尔的状况，还将他带到外面，他都分不清怡红院还是孤儿院，并叮嘱儿媳回去之后千万不要说来过这片街区。殊不知嫂子回去就被堵在门口，他只能解释在外面迷了路。老太太可不糊涂，叫他马上脱掉鞋子翻过来看看。当看见鞋底那些什么我也不懂，老太太勃然大怒，立刻命下人去拿水。पिताजी माफ कर दीजिए, मैं गलती से सोनागाची खबरदार अपने मुंह से उस बदनाम जगह का नाम लिया। बुद्धि तुम्हारी भ्रष्ट होती है और शुद्धि हमें करनी पड़ती है। 此时富商正好把比尔接到家，教训完嫂子之后，老太太吩咐儿子，比尔的假结婚尽快举行，不然又会闹出什么幺蛾子。可大哥不会让这事顺利进行，他正派人调查这座孤儿院。妓院嫁女儿真是破天荒头一遭，虽然嫁的是一个神经病富二代，老鸨还是提前1天就给莲花办了姜黄仪式，因为万万不能让婆家人知道她的出身。第2天大婚之日，妈妈拿出儿时就给她准备的头饰和嫁衣，因为让女儿离开这里是她最大的梦想。 मैं भी इसे पहनूंगी जब मैं दुल्हन बनूंगी। हाँ, मैं अपने हाथों से पहनाऊंगी तुझे। 如今蒂姆的愿望真的实现，他亲手给女儿戴上了凤冠，还不忘遮住莲花背后的印记。然而在出门时，老鸨却不让蒂姆跟随，因为如果到时候露出马脚，他的报复计划就泡汤了。所以老鸨必须要让莲花顺利加入豪门。 हमारा सौदा याद है ना प्रतिमा? 20 की होते ही नीरजा मेरी और उससे जुड़े सारे फैसले भी 蒂姆想起如果不同意，老鸨就要揭穿自己的护士身份，所以不得不答应他的无理要求。当来到富豪家，二宝忽然发现这座宅子就是当年他带莲花来跳舞而被扫地出门的那户人家。见到莲花，最开心的当然是比尔，可他始终还是那个神经病。तुम आ गई।比尔第一件事就是带着莲花去见奶奶，然而老太看见莲花却面无表情，毕竟在她眼里这只是一场假结婚。老太和莲花没有任何交谈，只是吩咐下人把她领到休息区。老鸨趁着这个机会去找富商，目的就是要票子。他非常直接，要富商再给一笔钱，不然莲花出身怡红院这个秘密就会在婚礼上公布，让他们家颜面尽失。这摆明是赤裸裸的勒索，但富商却无力反抗，只能乖乖叫管家把钱拿下来。然而送钱过来的却是大儿子，原来在管家装钱的时候刚好被大哥看见，当得知父亲现在就要用那么大一笔钱，这引起了他的怀疑，所以这箱钱他要自己拿下去。富商看见来的不是管家，而是儿子，着实吓了一跳。不过姜还是老的辣，说这些钱只是为了捐助孤儿院，他们家平时也没少做慈善，这话一点毛病都没有。但大哥觉得事情没那么简单，他一定要查个水落石出。而被撂在一旁的莲花看见一个服务生过来，虽然他戴了口罩，但莲花一眼就认出她是妈妈。蒂姆还是不放心女儿跟着过来了，然而这也瞒不过老鸨的眼睛，他警告蒂姆不要葬送了女儿的幸福。其实老鸨是担心那箱银子。随着吉时已到，结婚仪式马上举行。比尔说出了最动听的话，不过对象是杜莎而不是莲花。आज मेरी जिंदगी में सबसे खुशी का दिन है। आज से मैं अपनी जिंदगी का हर पल उसके साथ बिताऊंगा, जिससे मैं सबसे ज्यादा प्यार करता हूँ। 看着这般情景，哥嫂担心他慢慢会变得正常，以后想上位那就难以登天。然而嫂子早就布好了局。
虽然比尔惊慌失措，但他还不忘抱起莲花远离那团火。由于比尔过于紧张，把莲花抱得太紧，直到他喊疼，比尔才将莲花放下来。比尔以为他已经被火烧伤，赶紧喊人叫医生过来。还是莲花聪明，过去浇灭了那盘火。比尔正常的时候挺惹人喜欢的，但是发起病来却让人目瞪口呆。当他情绪稳定，婚礼仪式继续进行。हमने शादी के लिए कुछ कस्में सोची थी। 这下可把莲花难倒，那可是他和杜莎的誓言，自己怎么会知道？比尔看见莲花的犹豫不决，差点又开始发病。 मुझे ये भी याद है कि मैंने तुमसे कहा था कि पहले तुम कहोगे और मैं तुम्हारे पीछे पीछे दोहराऊंगी। ये लड़की हद से ज्यादा समझदार है। ये मेरे लिए अच्छा नहीं है। 莲花的确聪明绝顶，这一番话成功化解危机。然而在跟着比尔念第7条誓言时，莲花又愣住了，因为最后一条誓言是永远不会欺骗。 तुम्हारी त्रिशा तुमसे हमेशा सच कहेगी, कभी झूठ नहीं बोलेगी अबीर। 莲花的回答真是太漂亮了，连我的膝盖都被他收下。婚礼仪式很快走完，他们成为了真正的夫妻。最后，比尔向莲花介绍了自己的家人。当莲花向老太行礼时，他却拒绝了，因为老太打心里就认为莲花是外人，莲花根本就配不上自己的孙子。轮到介绍父亲时，比尔一脸臭屁，因为在他的心里，父亲经常阻拦他接近杜莎。然而莲花却认为有一个父亲是多么幸福的事，坚持给他行了礼。最后到了哥嫂，比尔还浑然不知，哥的一家除了侄子，那2个都是坏家伙。比尔介绍完自家人，就要莲花引荐他的家人。这份差事当然落在老鸨和二宝身上。在做了一番虚假陈述之后，老鸨警告莲花以后要乖乖待在这里，不能出任何差错，千万不要忘了妈妈还在他手里。莲花看着妈妈，哭的是梨花那个又黛玉，她明明就在眼前，却不能相认，这是何等悲痛的事！想起妈妈的供书教学，一把屎一把尿，含辛茹苦抚养自己20年，自己出嫁却不能对她行孝义之礼。 तुझे पता है तू सबसे अच्छी माँ है, माँ प्रोतिमा is the best mother। 莲花再也忍不住，她回过头飞奔扑向妈妈。然而莲花抱着的是来送嫁的二宝，她含泪看着妈妈向她伸出了手，只有这样才不让人怀疑，才能表达莲花对妈妈的愧疚与不舍。婚礼结束之后，富豪很感激蒂姆将女儿嫁给精神病儿子，并承诺会给予莲花应有的尊严，而这一切又被坏大哥看在眼里。 सच सच बताइए बाबा, ये नीरजा अनाथ आश्रम से आई या कहीं और से? कौशिक इस घर में सवाल करने का हक सिर्फ मुझे। 大哥解释他是怕爸爸被骗，只是在关心整个家庭而已。富豪冷笑了一下，在这个家，哪个是人，哪个是鬼？他老人家一目了然。而蒂姆回到怡红院，竟然杀出一只程咬金。他拿刀对着蒂姆逼问莲花的下落。此人正是莲花的发小狂牛，从5岁起就爱上了他，但莲花只当狂牛是朋友。莲花曾经让他帮助自己逃走，但被老鸨洞悉先机，将狂牛抓了起来。在莲花出嫁这天，他拼命挣脱控制来怡红院找蒂姆要人。 तू एक माँ को मारने की धमकी दे रहा है? उस माँ को जिसकी बेटी यहाँ पैदा होने के बाद से ही वो हर रोज मर रही। 狂牛此时情绪也非常激动，让蒂姆不要逼牛跳墙。为了莲花，他什么事都能做得出来。忽然老鸨出现了，他的气场震慑了所有人。狂牛在老鸨面前就像一只小鸡，刚才的嚣张跋扈顿时消失不见。老鸨大骂狂牛怎么敢在怡红院撒野，并要他马上滚出去，永远不能踏入这个街区半步。 मैं छोड़ूंगा नहीं किसी को, तुम लोग मुझे रोक नहीं पाओगे। वो सिर्फ मेरी है, मैं उसे ढूंढ कर रहूंगा, दिदोर, ढूंढ कर रहूंगा। 而狂牛碎碎念的莲花虽然嫁入豪门，但结果也好不到哪去。她现在正接受着老太太的训导。富豪多次想为莲花说话，都被老太打断。 सबकी क्या जरूरत है? जमाना बदल गया है। विजय, क्या बदला है? बताओ। मिर्च का तीखापन बदल गया है, बारिश का बरसना बदल गया है, या आंखों का देखना बदल गया है, या फिर सांप का जहर उगलना बंद हो गया है? कुछ नहीं बदला ना? 富豪被对得哑口无言，只能乖乖的带着。老太给莲花约法3章：第1，不能进入厨房；第2，不能和大家一起吃饭；最苛刻的是第3条，不得与这个家任何人建立关系。因为莲花和比尔是假结婚，所以他只是一个彻底的外人。莲花的命真苦，本以为可以脱离怡红院，现在却又掉进了另外一个火坑。还是3弟好，对莲花并没有偏见，告诉他比尔人很不错，只是几年前遭遇了意外，希望莲花的到来能帮助比尔回到以前的样子。Thank you。 这是今天第一个对莲花好好说话的人，让他倒是有了些血腥味。当莲花回到新房，比尔给他准备了浪漫的撒花仪式，还被他从后面一把抱住。
莲花听见顿时手足无措，加上比尔的胡子有点扎人，他完全不知道傻子也会洞房。洞房花烛夜，新娘竟然要分房睡，新郎当然不会答应。正所谓春宵一刻漫漫长夜，必须先来守月亮之上跳一段恰恰，然后美美的吃上一口再睡觉。殊不知比尔真的弄来食物，因为他知道莲花今天没吃过东西，并用单身了30年的右手来喂她吃。比尔非常享受这个过程，但莲花总觉得不是很自在。肉过3巡之后，比尔还没有睡意，他要带莲花去看星星，看自己最喜欢的那颗太白金星。莲花开始是拒绝的，但比尔说只要努力就一定能做得到。这句话勾起了他的回忆。कोशिश करते रहो तो हो जाता है। क्या हुआ? वो बचपन में ऐसा ही कुछ मुझे किसी ने स्कूल में कहा था। वाह, वो शायद मैं ही था। 莲花怎么也想不到，小时候那个同学真的是比尔。事实就是这么巧，他俩在一起读过书。莲花8岁因为出身被老太赶出这座豪宅，12年后，她又阴差阳错嫁给比尔。然而这个豪门儿媳却不好当。看完太白金星，终于可以洞房了，但比尔像个孩子一样趴在莲花的大腿上睡着了。第2天起来，比尔就送给莲花一份礼物，一条50克拉的钻石项链。莲花带着项链美美的下去佛堂拜个神，谁知道被老太训斥她玷污了神灵。लालटू, पूरे मंदिर को गंगा जल से साफ करो। 这个婚结的也太窝囊了。莲花解释自己只是习惯性的拜神，并没有冒犯的意思。老太给她重新声明立场。莲花在这里的任务就是帮助比尔恢复状态，完成了就要离开这个家。就在这时，嫂子发现了莲花脖子上的项链。काली माँ, मेरे आँख में क्या चमक रहा है? 嫂子说完马上扑下，抓起项链问莲花这是哪来的。莲花表示这是比尔送的，嫂子却说她利用了比尔的天真来骗财骗色。婆婆实在看不过眼，她可以证明比尔很久之前就为杜莎准备了这条项链。嫂子说既然是杜莎的，那么莲花就不应该拥有那么名贵的首饰，和她的身份根本不匹配。说完就要摘下莲花的项链。 क्या हो रहा है ये सब? 比尔的出现吓得嫂子差点飙尿，她惊讶比尔那么早就起来，而且还精神焕发的样子。比尔看见嫂子欺负爱人，他很生气，连老太都不鸟了。 आप ये हार निकाल रही थी बहुत। हार? नहीं तो मैं तो बस हुक ठीक कर रही थी। 在比尔眼里，莲花就是他的心头肉，天王老子都不可以为难他。比尔为莲花擦掉眼泪，安慰他说：“不要怕，有我在。”完后，比尔转身再去和老太打招呼，表示自己从来没有睡过那么好。这一切都是因为有莲花在。老太看见比尔的转变也非常高兴，马上吩咐下人去准备早餐。然而比尔却要莲花去弄给大家吃，因为新娘第2天进厨房是当地的一个风俗。老太一听，这不是把3条家规中的2条废了吗？她开始各种理由推搪。比尔看出了端倪，他抱着莲花宣布了主权。莲花是这个家的儿媳，应该拥有这里的同等权利和尊重。老太表面默认比尔的要求，背地里却又是另一套。他在厨房划了一条界限，声明要莲花止步于此，否则就要把他赶出去。 पिशिमा, ये बात आप अबीर को कैसे समझाएंगे? इस लड़की का बहुघात नहीं होगा और ये बात अबीर को मैं नहीं ये समझाएगी। 这招可谓恶毒至极，让莲花处于进退两难的境地。当回到房间，却发现比尔正因为刚才的事把厨师当靶子练，可惜水准太差，一刀都没扔中。但这也足以让厨师吓破了胆。莲花害怕闹出人命，赶紧上前制止，让他不要小题大做。但对于比尔来说，任何和莲花有关的都是大事。 वो बात की रस्म होगी ना? 老太不准莲花踏进厨房，比尔却要她去做早餐，这该如何是好？莲花一时间找不到对策，忽然想起小时候妈妈有教过她，做什么事都不要轻言放弃。在看见墙角那堆红砖后，莲花就有了办法。她用红砖搭建一个简易的炉灶，再到花园捡一些树枝做柴。小眼镜侄子也帮忙拿来盆盆钵钵。然而她很快被妈妈发现。当嫂子得知儿子是帮莲花在花园煮饭，心想这下有好戏看了。 शिमा इसे जब डांटेंगी तो इसके खाने में तो और स्वाद आ जाएगा। 嫂子还不忘打电话叫老公回来看莲花出丑。就在她准备给老太打小报告时，老鸨院长竟然来了。虽然这场婚姻是假的，但是仪式感的做得妥妥当当。结婚的第2天，娘家人上门回访那是必须的。然而老鸨的出现都是比尔的主意。अबीर, आओ बेटे आओ। मुझे कुछ काम था आपसे। 比尔知道不能明着和老太对着干，只能请莲花娘家人来牵制他。因为嫂子之前过门也是走这样的流程，但嫂子却认为莲花和他根本没得比。 बहुत ही माफ करना पर एक बात कहूँ, मान लिया आप आसमान का तारा है, तारे तो लाखों होते हैं ना? मेरी मिष्टी दोई चांद है और चांद सिर्फ एक होता है।
姐妹们，如果有人对你这么说，一定不要相信，因为男人的嘴都是骗人的鬼。比尔忽然想起月亮怎么不见人影，连忙开启紧急呼叫模式。莲花好像收到信号一样，蹦出来说早餐已经准备好。比尔心情大好，吩咐大家准备尝尝莲花的手艺。而哥嫂认为没有人会吃莲花煮的东西，马上就有好戏看。莲花为大家端上她亲手煮的臭豆腐榴莲羹，比尔竟然要莲花喂他吃。的确，在比尔的世界里，其他人都是透明的。बहुत अच्छी खीर है。三弟吃了也赞不绝口，富豪本想尝尝，但被老太的眼神吓退。比尔看见这般情景，并没有发火，而是让莲花去喂大家吃。要喂的第一个人就是老太。柔弱女子竟然能掐爆玻璃杯，虽然手被割伤，但她也化解了这个家庭的矛盾。सॉरी, वो मुझे ऐसा इसलिए करना पड़ा ताकि आपको मेरे हाथ से ना खाना पड़े。然而老太对此并不感冒，她再次声明，莲花在这只是辅助比尔康复，而且她做的早餐也是浪费食物。更过分的是，老太还叫下人把这些食物拿去派发给穷人。富豪实在看不过去，游说老太是不是可以善待莲花，毕竟刚才他宁愿弄伤自己，就是为了让老太下得了台。富豪说完还去给莲花道了歉，他这样做就是为了兑现当初对蒂姆的承诺，同时希望莲花能够帮助比尔康复。三弟也前来安慰。莲花问了他一个问题，比尔的病是好是坏，有什么应付的办法。三弟听完，从抽屉拿出一本笔记，里面是比尔和杜莎的故事。如果想要他好起来，可以从他的过去入手。翻着比尔的日记，莲花看得津津有味。忽然比尔从后面把他抱住。बाहर आ गई, लेकिन आपको कैसे पता चला मैं यहाँ हूँ? अंधेरे में चांद को ढूंढना कौन सा मुश्किल है। ऊपर देखो। लेकिन मुझे अंधेरा पसंद नहीं है, मुझे तो सनराइज बहुत अच्छा लगता है。比尔一听，突发奇想，现在就去看日出。我的个妈呀，离日出还有半天时间，莲花还是拗不过比尔，只好跟着他出去。当路过一红院那片街区，莲花不禁想起了妈妈，她这个时候应该已经下班，于是就想打个电话给蒂姆。不过比尔忘了带手机，幸亏司机有电话。然而万万想不到，电话那头竟然是狂牛。原来他被赶出去之后，又回头找老鸨认错，目的当然是想打探莲花的下落。在偷听了蒂姆的谈话之后，得知莲花一定会打电话回来，于是便连偷带抢了蒂姆的手机。但是狂牛接到莲花的电话，并没有吭声。रखो फोन, बाद में कर ले। सनराइज सनराइज, कम ऑन कम ऑन। 他们终于在河边看到了美丽的日出。比尔忽然提出要莲花唱一首歌，一首他亲自为杜莎写的歌。但莲花又不是杜莎，他哪知道唱什么。比尔还去岸边借了一把吉他给莲花伴奏，但莲花真的不懂唱什么好。比尔的情绪开始不稳定了。देखो, अगर तुम ये गाना भूल गई हो, तो मेरा प्यार भी भूल गई हो, और मुझे भी भूल गई हो। नो नो सॉरी अभी, पता नहीं आज कैसे गाना याद ही नहीं आ रहा। शक्ति। 当莲花睁开眼，比尔已经消失得无影无踪。他寻遍了整个河岸都找不着人。女神好像听见莲花的呼唤一样，飞来一阵风吹开了日记。莲花拿起来一看，上面写的都是歌词。她忽然想起比尔在河边哼的调调，这会不会就是写给杜莎的歌吧？सागर हूँ मैं, तू है नदी। अभी莲花的猜测果然没错，歌声把比尔吸引了过来。而在他心里，杜莎也回来了。इस वादा करो मुझसे, तुम मुझसे दूर नहीं जाओगी। तुम किसी से इतना प्यार कैसे कर सकते हो अबीर? प्यार में कोई हिसाब नहीं होता, कोई हद नहीं होती। प्यार बेहिसाब होता है, बेहद होता है, और सिर्फ एक बार होता है。此时狂牛也找到了这里，眼看就要发现莲花，幸亏老鸨的手下及时赶到截住了他。自从知道狂牛偷走蒂姆的手机，老鸨生气的不得了，因为如果被狂牛找到莲花，他的弄钱计划就泡汤了。狂牛说他爱莲花，这有错吗？在怡红院只有买卖何来爱情？这是老鸨说的话。如果狂牛出得起更高的价钱，也可以拥有莲花。शक्ति शक्ति, लेकिन तेरी औकात है क्या कि तू उस अमीर बाबू से ज्यादा पैसे लाके? हाँ? ठीक है, अब मैं पैसे लेकर ही वापस आऊंगा।
而因为狂牛偷了蒂姆的手机，他要去警告莲花不要再打电话。当来到豪宅，莲花和比尔也刚刚到家，家人早就发现比尔不见了，看见他们回家才放下了心。但富豪还是责备他不说一声就离家，因为最担心的是老太。想起这个，比尔赶紧和3弟出去买点老太喜欢吃的回来哄他。就在这时，老太出来了，他二话不说直接打翻了花盆，大声训斥莲花这个孤儿果然不懂规矩。富豪说是不是该听一下莲花的解释，而老太一口就认定比尔离家是莲花的错，并马上就要将他送回孤儿院。可怜的蒂姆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女儿被欺负。就在蒂姆寻思要不要把狂牛的事告诉莲花时，他被发现了。富豪警告他千万不要冲动，不然莲花真的要回到怡红院了。蒂姆也提醒富豪不让忘了当初好好对待莲花的承诺，而他现在看到的是自己闺女被老太欺负。富豪只能解释那是因为他俩没有知会一声就偷偷跑了出去，他让蒂姆先回去，这里的事他会处理好。临走前，蒂姆把狂牛也在找莲花的事告诉了富豪，让他们提防一点。而莲花此时正要被老太赶出这个家。अब गलती की है, सजा तो मिलेगी ना? सही कहा पिशीमा, गलती की है तो सजा तो मिलनी चाहिए。比尔早就料到莲花会受到谴责，所以回来时带着一根棍子。他向老太说明了情况，这一切都不是莲花的错，要罚就罚自己好了。老太又怎么舍得惩罚比尔？毕竟他最爱这个孙子，而莲花才是外人。比尔的确高情商，奉上老太最喜欢吃的糕点，把他逗得开开心心的。然而比尔还有个要求。आपने सिखाया है ना, अगर कोई गलती करता है तो उसको माफी भी मांगनी चाहिए। मैंने गलती की, मैंने माफी मांग ली। आपने मिष्टी दोई को इतना डांटा है तो आपको भी माफी मांगनी चाहिए ना। 孙子竟然要奶奶向刚过门的妻子道歉，然而妻子却非常懂事，表示老太之所以怪责自己，那还不是因为担心你这个孙子的安危。试问爱一个人又何错之有？ देखा पिशीमा, इसीलिए मैं मिष्टी दोई से इतना प्यार करता हूँ। ये अपने बारे में नहीं, अपनों के बारे में भी सोचती। 这已经是莲花第2次挽回老太的面子，然而他觉得更加不妥。莲花才过门几天，就搞得比尔要自己向他道歉。在这个家，老太可是天王般的存在，如果让莲花再待久一点，那还得了？他吩咐儿子给莲花7天时间，如果比尔的病情还没有好转的话，就马上叫他滚蛋。 मुझे अगले7 दिन उस नीरजा के लिए इतनी मुश्किलें खड़ी करनी है कि वो अबीर में कोई बदलाव ना ला पाए। उसके बाद जैसे पिशीमा ने कहा है, वो किराए की दुल्हन यहाँ से 此时在房间的他俩浑然不知时间已经那么紧急，比尔正想戏弄莲花一下，不过被他巧妙地躲开了。当比尔看见这件橙色的衣服，猛地想起杜莎发生意外那天的事，随着大喊大叫不要看见这件衣服，他崩溃地用棉被蒙住了自己。莲花看见比尔这样，忽然记起本子里记载过杜莎最喜欢的颜色就是橙色，他赶紧把那件衣服藏起来，在比尔身边哼起那首爱之歌，这才让他情绪慢慢平静下来。第2天，富豪早早就召见了莲花，告诉他只有7天时间，希望莲花能想到办法让比尔好起来。然而他得病已经几年，短短的7天就要好起来，这谈何容易？就在莲花彷徨无措时，侄子的一只足球飞了过来，不禁让莲花想起比尔也喜欢踢球，这样是不是也可以帮他恢复得快一点？于是莲花要求3弟帮忙来一场足球赛。然而在和比尔说了之后，他开始浮现杜莎的身影，人也变得狂躁不安。虽然比尔这样说，但莲花并没有气馁，因为他知道克服恐惧的最好办法就是面对他。足球比赛如期举行，不同的是，莲花拿着个大声公在播报比赛情况，他的目的就是让比尔听见，然后把他引出房间。不料全家都被大喇叭喊了出来，老太大骂谁大清早在此咿呀鬼叫的。在得知这样是为了比尔之后，大家都静静地看他表演。莲花拿着大声公对着楼上大喊：“侄子输得好惨，谁来救救他？”然而楼上还是没有动静。就在老太准备制止这场闹剧时，比尔出现了。富豪让老太再等等，因为他知道莲花这样做的目的。比尔看见侄子在输1球后，他实在待不住了。此时的比尔就像罗纳尔多附体，调整姿势，临门一脚，漂亮，球进了。就在众人都为比尔欢呼时，他又想起了杜莎的点点滴滴，包括那场失去杜莎的火灾。比尔一时间承受不了，晕了过去。莲花的一番苦心，没想到弄成这样。哥嫂是第一对出来谴责他的人，而老太刚才看见比尔的踢球，以为以前的他回来了，想不到希望变成了失望。अगर हमारे अबीर को कुछ भी हुआ ना, तो इसके लिए जिम्मेदार सिर्फ तुम होगे नीरजा।